天某少年，一天少年，来去。今日正哪有这个台舞车，而且攏是紅牌甲黃牌。舞車啊，毋是烏多擺，啊是咧跳舞的。毋是啊，若是咧拍機啊、拍數的烏多擺，就會使叫是舞車。啊嘛有人講是拍機啊車。啊像我這今日這攏是紅牌甲黃牌這種的，就是重型烏多擺，啊就是咱一般話講的重機。黃牌甲紅牌是有啥物無共？就是看伊的 CC 數啊，若是超過250cc 的，就是黃牌；啊超過550cc 的，就是紅牌。你毋是袂曉騎車，毋知影你講捌遮爾濟重型烏多擺的代誌哦。你袂記哩啊？就我迄個情人。哦，等下，這傷心往事莫擱提起。來，觀眾朋友，咱今日來到這有來的立體停車場，咱少年這一天馬上找人來問一下，是安怎有這麼濟重型烏多擺踩佇遮？行。好有人拄仔要停車，咱去問看下好啊。係啊，來，拄好，問者。哎呦，歹勢啦，想要甲伊做。那是你。收假啊，講假就無算啊啦。好啦，好玩。觀眾朋友，其實阮徛我吼，伊就是台灣機車路權促進會副理事長。哦，唔對啊，今仔日就是要想要來甲伊借問一下吼，你今仔日遮濟台重型烏多擺停佇遮，敢是咧辦啥活動？咱今仔日來遮就是要訴求講吼，希望咱重型的這個機車會當停咧一般迄個烏多擺的車架內底啦。哦，所以你遮的重型烏多擺，即馬敢若會當停車的車架就對。即馬敢若會使停咧汽車的車架內底，就是講阮標準汽車的車架是5公尺長，啊，個2公尺寬的這個車架內底。因為咱重型的這個烏多擺吼，因為一般來講啊，就差不多長度就差不多是2公尺左右，啊，寬度嘛袂到1公尺遐寬啦。啊，就甲咱一般白牌，啊，個一般迄個電動的烏多擺，迄個車長，啊，個有迄個車寬是無講差足濟的啦。因為咱一般的法規內底吼，咱烏多擺的車架是寬度是1公尺，啊，長度是2公尺，這個規格咧內底，這是法規有寫喺內底。是。啊，毋過安尼5公尺、2公尺汽車架，我看吼，安尼觀眾朋友聽起來是啥？對。我今仔日傳這你這弄傳哦。係啊，來咱等下隨互觀眾朋友了解一下，啥物5公尺、2公尺到底是安怎咧？咱即擺塗骹才有這線，我想要來請教一下常務啊，這線是代表啥物意思？哦，這個線是咱朋友準備的，這個是一般哦正常法規規定的上細這個烏多擺的車架。就是按就是這寬。敢有影？我感覺我佇路裡看到的機車的車架攏無遐尼長嘛，無遐尼啊寬呢。路邊看到的，一般來講應該是攏愛遐尼啊長，攏愛遐尼啊寬啦。啊，不過有一寡狀況是咱政府咧畫的時陣，按照迄個法規咧畫迄個車架。所以其實應該愛遮爾啊長。對，這其實這應該是標準的。對，就這個長度愛2公尺，啊，這個寬度愛1公尺。哦，這是法規規定的詳細。是，觀眾朋友吼，咱即擺看到這。一個機車的車架其實是會使停這個重型烏多擺佇內底。對啊。不過你用看的可能也無相信，所以咱即擺實際上就來了解。好，來了解。多了解一個。來。這主要是這內底吼。內底這來過。來。哦，到這，到這。100公分啊！哦，100公分。就是為上倒手柄嘛，啊到上正手柄遮，哦，100公分。哦，觀眾朋友，真正是1公尺哦。對啊，咱看咱這個重型機車，就寬度有到1公尺嘛。對，攏有佇1公尺內底。安尼咱來看賣伊的長度。長度來量者。對，啊，到遮是200。2公尺啊，到遮2公尺啊。所以這確實是政府規定的迄個車架，是重型烏多擺嘛，確實是停會落哦。對啊。觀眾朋友，咱今仔日美笑攏傳出來啊，愛相信啊吼。咱有美笑，啊，還有這個模型在遮。對。啊，不過咱一台車。啊嘿。
夠。一台車無夠，啊無啊，咱佫找一台车。好，咱佫再找一台车来牛看卖，好不好？好，你去讲来。哦，我倒起来啊！哦，伊真正伫内底呢，伊嘛停会落呢。是，觀眾朋友，咱即擺這是另外一台重型歐多拜，伊嘛會使完全佇即個標準的機車停車格內底。所以我即擺找到另外一位車友，我想要來問一寡問題。你好，朋友。你好。想要問，請教你吼，你佇台北市騎你的重型歐多拜批車的時陣，你佇咧停車、騎車，敢會拄到啥物問題啊困難？其實哦，上大的困難哦，佇台北市區內底吼，騎這個重型歐多拜就是停車的問題。因為講吼，政府規定講一定愛停佇這個哦，這個汽車的車格內底。因毋過我就是一台歐多拜啊，我車就是無遐大台啊。而且抑閣有誠濟停車場吼，伊嘛無愛互重機入去內底停。變做講吼，拄着一個問題，就是講我騎重機吼，比我洗車停車佫較麻煩，因為誠濟這民間的停車場，伊攏無開放。哦，重機去停，哦，這就是我拄到一個最嚴重的問題。我感覺講這個規定足無合理。那我想要借問一個想法講，知影敢舊年開始新北市有咧試辦迄個重型的歐多拜有一個專用的停車格，你感覺這個方法剛好，還是敢有法度解決你的停車的問題？我感覺講這個方法是嘛是會使接受啦，啊，毋過咧，阮感覺講較會使較徹底咧解決這停車的問題，嘛是反正愛開放這個重型機車停咧一般的歐多拜車格內底，因為咱咧講吼，這個專用就是不通用啊。哦，我舉一個上簡單的例子，咱即擺哦連假的時陣，咱高速公路吼頂懸會有這個 QK 站哦，會有這個服務區嘛。啊，毋過咧，咱會使看到伫個連假的時陣哦，高速公路這個 QK 區，啊，閣有迄個服務區內底吼，本地吼是這個大型車咧停的車格哦，比如講遊覽車咧停的哦，比如講貨車咧停的這個車格，伫個連假的時陣，伊就會開放吼，這個較細台吼，咱一般的這個細台的汽車去停咧這個車格內底，為啥物呢？就是因為這些專用的車格，若是講連連街內底咧，嘛是煩惱哦。規定講一定愛吼，這個遊覽車一定愛貨車才會使停的時陣呢，啊，這個較細型的這個汽車就無法度停在這個車格內底，位就會無夠啊，位就會無夠，無形當中就造成這個浪費的這個狀況出現啦。是，原來有這樣一個問題存在。啊，上好吼，我閣有真濟問題想要請教，咱等下來邊仔開講者。好，啊嘛，感謝這位車主，對啊，感謝，來邊仔開講者。上好啊，今仔日一天落來，阮知影你閣有咧翕影片，嘛閣有佇參加遮甲交通倡議有關的活動。想要問你講，比如講這重型歐多拜停車的問題，你有一個物件就咧推測的時陣，你有需要做啥物行動，甲伊實際上會當發生改變？就是講，咱咧辦這個活動啊，就是上開始啦，一定愛發現這個問題是咧叨位嘛。啊，佫刷落來，咱會找一寡朋友，咱來討論一下講，咱若是發動一個議題的時陣，啊，有啥物方法會使做，啊，有啥物方式會使去執行啦。啊，佫刷落來，然後咱會佇咧啥物比如講佇咧 Facebook 啊，還是啥物，還是 IG 啊，還是佫其他的遮個平台吼，佇咧頂懸吼，咱會寫一寡的文章吼，佫翕一寡影片吼出來吼，互大家知影講，這個議題是重要的，愛大家愛共同來關心啦，佫咱有當時也嘛有開一個迄個社團吼，佫有迄個分組吼咧內底吼，佫去找佫較濟朋友吼，甲咱吼這個想法是較相像的這個朋友。我感覺重要就是你愛找到一定友誼啦，你來做伙實際的代志，才有法度成功。安尼吼，你除了要找這個甲你想法較像的人以外，你愛面對若是遮個人，佫是規個社會，所以其實我感覺你要做遮個創意，其實甲社會的溝通嘛是其實足困難的代志嘛，因為可能會拄着足濟無理解的人，就譬如講遮個重型歐多拜代志，可能汽車的族群伊無法度理解，啊，也是一般的民眾對這個重型的無法度理解，啊，可能嘛有一寡偏見，啊，你感覺要安怎去甲遮個社會大眾溝通較好？其實我家己是感覺講遮個議題哦，上開始咧做的時陣哦，一定無了解的人一定是足濟啦，啊，反對的人嘛有可能足濟，啊，毋過隨着咱這個倡議哦愈來愈濟的時陣，啊，佫有這個時間哦。愈來愈濟，一直去做，一直去發動的時陣哦，佫較後壁的時陣，
本地的反對的人，伊變較講較理解咱個創啥物，啊嘛有可能是講一寡本來吼是無意見的遮個人吼，伊嘛反對吼，有可能是變做來支持咱的遮個訴求咧內底，就親像講哦，咱之前咧講即個迄個。當前的這個婚姻嘛，是這樣，當前的這個婚姻嘛，因為以前的人有可能會想講，迄個查甫甲查甫迄個結婚，咱就無合這個理法咧內底嘛，查某囝甲查某囝要結婚嘛，無合這個理法咧內底嘛，比較互人了解啦，互人理解講是安怎，咱要做遮個代志，互人理解講伊原來無理解的代志，到底伊是啥物物件？對啊，了解了，伊可能想法就會當怎話？對啊，有當時哦，咱來做遮個活動的時陣，嘛互一寡吼本地無了解這個議題的人吼，伊有這個機會，伊有遮個機會，會使了解講哦，原來吼恁是拄着遮個困難，吼，伊就知影講哦，原來你拄着遮個困難，哦，伊有可能會來支持。是，啊，還有一個，我感覺伊做遮個議題上重要的代志是，可能政府部門因是上有力的所在。對啊。不過因可能定定會呈現一種較慢頓，做就是因你有一個新的政策的時陣，顯示遮爾啊緊。啊，你佇這方面敢有去做啥物功課？工夫無？為差不多3-4檔進前開始啦，阮就會甲政府部門來開會啦，因為上開始差不多是咧2021年的時陣，咱佇咧迄個台北市，即個市民大道甲即個塔城街下骹，阮有辦迄個代轉大富翁啊，代轉迄個就是你的，因為一般即個白牌歐多拜，你咧愛倒彎的時陣，愛兩段時來倒彎嘛，啊，咱就佇咧迄個路口，啊就。一直咧遐兩段時的倒彎，一直彎，安尼啊，後來是有造成講遐有一寡塞車啦，啊，所以講市政府就了解講哦，咱若是這個活動哦，佫這個一直搬落，一直搬，會造成交通的問題，會造成咱交通的問題啊，所以講咧哦，因就知影講哦，愛甲咱這個民間的這個團體哦，一直來開會啊，因為。我是感覺講啦，吼，政府嘛是想講愛甲這個交通把伊創了較好啦。啊，咱民間團體嘛是共款嘛，應該來講啦，咱的目標是共款的。咱一寡這個想法內底吼是有一寡小可較無共的來。咱就是愛更較濟這個溝通啊，更較濟對話啊，還有這個開會吼，咱會來這個凝聚吼，咱遮個想法內底，對吧？對話甲溝通是最重要的代志。是了解。咱今日真感謝，喂，番薯好食變大條，台灣囡仔有才調，少年這一天鬥陣來寫，聽無交通手指頭啊！八金過一天，六一花起過一冬，落地頂緊倒手芳，生拖地春夏秋冬。想要啥物攏會曉，無想要流開見笑，番薯好食變大條，台灣囡仔有才調喂。起床啊哦，莫閣困啊，行啦，行。